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10度啊，特别冷啊，最低7度左右，真的很冷。起床是需要勇气的。现在我们下去把那个蟹网给收了，纯身的衣服加起来起码有5、6斤了，是吧？老爸也下来了，我们现在就要去把网收了。洗网了，天太冷了，碰水都觉得难啊。放了1夜的蟹网，过来吃一下，能不能搞到点货？哦，垃圾好多啊！不知道有没有货了？哎呦，哎，再钓一条！来一条！哎呦，来一条，螃蟹！来喽来喽！有趣，垃圾多呀！上货2个，耶！再一个，来多点来！哟，哎，这家伙嘞！还有，两个比较大呀！哎，就这么来啊！洗碗完了，边收边流鼻涕啊，太冷了。不过摸水不感觉到冷，因为在看工的时候还是比较暖。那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收获，这是收获的螃蟹，你们来看一下。今天的个头都很大啊，都特别大，母蟹、公蟹都有。我们找个地方就把这个东西给解出来，这是收获的鱼，把它给解出来。好，已经下完别的网了，今天过来也是一样做连网，但是水冷的原因，今天做到可以丢4条，螃蟹也没有多少，水冷了，他们都不愿意出来了，都不愿意走动了。不过今天的螃蟹个头很给力，你看就我手上拿着这个挺大的，这一只的话30块钱到手了。石头特别多，有的忙今天了。先，你看这么长，刚才那条大公蟹，这条大母蟹，哇、哦，这种肯定肥，一摸起来，你看它的肉都会要出来的那种感觉了。但是这种有膏，这是多少的问题，不知道多不多。它不好比新蟹的话就有膏。哦，大母蟹，绳子够长吗？够长。母蟹的钳子明显比公蟹的大很多。OK， 行了，解完了，也是1桶，20张网能捉那么多的货，算可以了。主要是水冷的原因，鱼少了。来了，可以了，有个大几百张了。这是那个可以钓，活的我们就把它养起来，新鲜了好卖。还活着。好了，那我们就把这些垃圾给解了，明天就拿进去卖，看见能卖多少钱了。OK。好了，网也刚刚整完了，也捉了
7、8斤螃蟹，88、64。但是垃圾特别多，解了几桶这种红桶，石头解了几桶，然后所以忙得比较晚。虽然网不多，能抓到这几斤螃蟹的话是很不错了。现在冲洗一下，泡酒就回去吃饭了。那我们下期视频再去搞它。好，那我们这期视频就到这里。喜欢小梁视频的点个赞，拜拜。